1991年12月26日，苏联解体，距今正好30年。然而，关于苏联解体，网上一直传着一个很有趣的说法。所谓撒切尔夫人曾经发表过一通讲话，揭露了西方国家是怎么搞垮苏联的。同时还流传着一份所谓的1991年11月18日撒切尔夫人在美国休斯敦石油学会的演讲稿，其中呢包括这么一段话。事实上，现在苏联已经解体了，不过在法律上苏联还存在。我负责任地告诉诸位，不出一个月的时间，你们就会听到法律上苏联解体的消息。如果这是真的，那么撒切尔的这个履历上啊，恐怕就要加上大预言家这一条了。另外，这篇演讲稿中最具有阴谋性质的是，戈尔巴乔夫是西方支持上台的。这篇演讲稿的来源非常可疑，撒切尔夫人在1991年11月18日演讲这件事儿的确存在，时间地点都是准确的，但问题在于这演讲稿的内容是没有官方文字记录的。撒切尔基金会收录了撒切尔夫人的演讲稿，其对于美国石油学会的演讲稿没有收录的原因的解释为，可能是撒切尔的即兴演讲或根据个人笔记为基础的讲话没有录音，美国石油学会那边也没有留档。不过1991年11月19日的休斯敦纪事报报道了这次公开演讲，其中记录了海湾战争的评论，但没有其他主题。更值得注意的是，撒切尔基金会也辟谣了，说这围绕着该篇演讲的这阴谋论呢，已经传了10多年了，没有证据支持所谓撒切尔夫人揭露了西方破坏苏联的说法。其实想想也是哈，如果这撒切尔当年真的有这么一个预言，而且说中了，那早就上教科书了。遥想当年一战结束的时候，签凡尔赛条约的时候啊，这法国元帅福煦说的那句，这不是和平协议，这是一个为期20年的停战协议，结果一语成谶，留作经典。撒切尔如果也说了类似的话，那报道早就满天飞了，不可能现在连个来源都查不到。另外，2013年前后，社科院也有人做过查证，还写了这么一篇铭文，对撒切尔夫人1991年在美国休斯敦演讲的查证的文章。这篇文章提到，英国前首相撒切尔夫人谈瓦解苏联一文所依据的材料，源于原苏联最高苏维埃主席卢基扬诺夫。他曾在多个场合引用了撒切尔夫人在石油学会上的演讲，而俄罗斯的多个网站对这次演讲的内容进行了大量报道，有的标题很耸人啊，这个撒切尔的讲话应当摧毁苏联。而卢基扬诺夫引用的资料来源很可能是几名参加休斯敦石油学会的俄罗斯人，根据这记忆整理记录下来的。只是这种言语不详的所谓来源，其真实性无法得到多方印证。而查证这篇文章的作者给出了一个所谓的材料来源网址，但这个链接转到了一个用来查询的网站上。而如果根据可能的序列号在这个网站上查询，出现的是一段撒切尔接受采访的视频，但这段视频中根本没提到苏联或者是与演讲相关的内容。查证一文的作者认为，俄方的报道比较详尽，而英美方面的媒体啊没有足够的资料证伪，所以俄方的记录较为可信。然而作者的这种说法本身就有问题，信息来源单一啊，对某事无法证伪也无法证明为真，那么更合理的做法是将其打上有事实争议的标签，使后世的读者谨慎甄别。网上关于苏联的谣言啊还有很多，甚至在这苏联尚存的时期都有各种魔幻的谣言，比如说这个列宁是蘑菇啊，这就是说列宁等一众苏共高层很喜欢吃一种蘑菇，后来呢他们就被蘑菇夺舍了啊，这种属于明显精神不太正常的谣。还有一些不那么玄幻但非常神秘学的谣哈，比如说托姆斯大爆炸的后续影响，苏联的黑科技超级武器等等等等，非常有娱乐性但也非常的假哈。至于苏联解体的问题，更不能归咎于某个人或者某个政治家的独断，苏联解体既有内部体制僵化的原因，也有外部压力的原因，是由复杂的综合性因素导致的。其实对于苏联的问题啊，只要遵循该批判的批判，该赞扬的赞扬，这就足够了。